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幸福家不动产的俊龙。那我跟你们介绍一块建地，这块建地还蛮不错的，131平。那在西港后引的区域。那目前呢，这块占地还蛮大，可以看一下它的林路，大概有6米左右。对，6米。那附近这边也都有蛮多人在建设。目前三角窗的位置，目前也都在施工。那这边目前的一坪单价都还蛮便宜的，那有兴趣的可以跟我索取资料。对，就大概是我们房部这边看过去的这一片，都是我们的，大概131平。那有兴趣的欢迎可以打电话或是加我的 LINE 联络我。